所觉，但师兄，我觉得我变强了。燕子的燕，是孤雁的雁。小友，别来无恙侯。我知道，我认识你。过往。蔷薇剑客最初的那些，不过是场意外的玩笑。真的是我大错。我所习练的内功，叫做心。是真的，还是假的？蔷薇剑客花魂绽放，休想伤我分毫。我所习练的内功叫做邪教，葬在蔷薇丛下。大悲赋便可令天地变色，而我已练成了三式。是我。
不可赦。来吧，流血吧，战斗吧。我那边战吧。公子羽就在我身后，你想找他的话，就从我师身上跳过去吧。世间万物，无论至善至美，还是至恶至丑，都不恒常，懂了吗？我失去了我从拥有的一切。
暗器，孔雀翎。醒来，我走出来了。献祭已经没事了，你历经心魔，如今变得更强了。